他说：“好不好听？好听哈。”他说：“哦，用乌克丽伴奏，他不习惯了，因为哦，要跟这个叫拿卡西的伴奏哦，要有功力，所以哦，我是听他，他怎么吹我就怎么弹，哦，啊，我乌克丽好控制啊，但是他不习惯，没关系啊。第二首什么歌？”好。